在某网站上有一个帖子被推到了首页，标题叫你曾经给哪些牛人发过邮件。哇，4.3万人赞哈。说起来有点不好意思，大学的时候有一次看《非诚勿扰》，有个做软件开发的男嘉宾牵手失败，屏幕上打出了他的邮箱，让观众觉得有合适的其实可以跟他邮件联系。然后呢，我就发邮件问他能不能帮我做编程的作业，结果他帮我做了。女生回忆一下在《非诚勿扰》恋爱相亲之外的一些收获。22号。我是非诚勿扰呢，让我和一位10年前的朋友又取得联系了。对，因为10年之前我跟那位朋友曾经是一起当过志愿者，然后直到我当时第一期播出之后，这个人他突然间给我发了一个信息，就是说你还没嫁出去啊。我就很惊讶，我说你在关注吗？他说我差不多看了就8年了，一直都在关注，就每一期他说基本上都在追，所以我觉得还挺感谢我们的节目的。21号，大家好，我是21号郑林凤，来自福建宁德，目前在厦门工作。我是一名才艺师，因为我以前跟对象谈恋爱会产生很多矛盾，我都无法去处理。然后我看了《非诚勿扰》，男嘉宾上来讲他的故事，怎么去处理这个方案，我就直接用到了我之前谈恋爱对象身上，然后发现产生了非常好的效果。那为什么还分手了呢？因为只是解决了一个矛盾，所以你就到现场来学了，是吧？对呀。我能回想起一件往事，大概在12年前，就是《非诚勿扰》刚有的时候，有一个观众给我们发邮件，他说他在念上大学，宿舍里边没有电视，他要看《非诚勿扰》，他就得上外边找地方看。我们节目播完已经很晚了，那是一个夏天，下雷暴大雨。他看完了《非诚勿扰》，回到宿舍已经11点多钟。那个雷暴大雨把他们那个宿舍的房顶塌了一块，那个石膏板咵砸下来，就砸在他的那个床头。他给我们说的意思就是感谢《非诚勿扰》救命之恩。看了12年《非诚勿扰》，有些女生结了婚，而有的人还单身。各式各样的都有，但是他们不约而同的都有一个变化，就是他们的人生或多或少和《非诚勿扰》都有某种关系。而我感到非常荣幸的是，和我们的小伙伴们还能在这个舞台上12年继续为大家服务，我们也希望永远的服务下去。